嘿，我操，兄弟们，又到了酱哥聊干话的时间了。我现在呢在哪里？我现在在弗吉尼亚，快到那个首都了，离首都就10来迈吧。然后在66号公路这边。现在停下来休息啊，现在不能再开了。因为我明天早上是去 XPO 波音的仓库去卸飞机，后面拉了一台飞机，这是我拉过最奇葩的东西了。整天说喊着拉飞机，真的是拉了个飞机。这个飞机呢，重1350磅，哇，没想到飞机这么轻，真的好轻啊！1350磅，太可怕了。然后呢，不知道是什么鬼哈，反正老美对我们这种中国人或者亚洲人长相呢，都带着一种怀疑的态度，因为什么呢？都觉得你们是神秘的东方人话是这么说了，先进他们的那个应该是属于精密仪器制造厂，就是说进到那里面提货的时候就很奇葩，就是查我 ID 查我犯罪记录查我住哪里，之前有没有搬过家，我靠，祖宗18代都要查。然后又问我名字有没有 middle name。其实我自从上次考了公民之后呢，改了名字。很奇葩的事情是，居然你考公民改名字，居然不能放 middle name， 这我就觉得很奇葩了。是一个老黑，那时候考试的时候，他说我不是考过了呗，然后他说你要不要改名字，我说肯定改啊，然后他就一脸不屑，改什么名字？我说 John， 然后再加一个 middle name J， 然后陈，为什么要用 J 呢？我姓陈，那么我有几个堂哥呢，都是建字辈的，福建的建，然后就很奇葩嘛。他不让我用 middle name， 我本来想说把 J 放进去，就放不了，这也是一个很奇葩。我到了加州，人家就问我奇怪了，你为什么没有 middle name？ 我说移民局不让，移民局也这群狗日的，也不知道是想什么鬼哦。这次搞身份也挺折腾的整整我考过了，然后呢又整整等了2年没有消息，考过了等2年没消息。让我回去等。后来我办了联邦催办令嘛，花了3000刀美金，然后硬是把这件事情给办下来了，然后宣誓然后那天还带了老婆一起去，结果也没用上。真的对于这种政府办事效率极其低下，极其无能，没办法，就跟他们修路一样，你看看外面这个修的这个路估计得修个10年可能才会修好，估计是像78号公路从我来美国修到我现在孩子都可以去打酱油了，还没修好这就是美国的办事效率。那么据说亚马逊他们要自己买飞机飞到中国去拿货，再飞过来，然后看看能不能解决这个物资匮乏的艰难时期吧。现在是物资匮乏的艰难时期。我前几天去打电话去问新车，网上都有，打过去都没有了，全部卖掉了。包括我写电子邮件，我写过去也没有了。真的是很缺一车难求很多人就觉得哎呀买个二手车，其实有新车谁愿意买二手车，对不对？还好我这台车现在被我打点的挺好的，配件我也有只是没有装上去，因为暂时不需要装上去，因为没有坏嘛。只不过警报灯已经亮了，就是说告诉你depth level sensor 有一点点故障，但是呢它还是会告诉你用了多少。但对我来说吧，我每次加油的时候，就是加柴油的时候，都直接把 depth 一起加了。那么大家买车都会遇到一个，就是现在的卡车都有这个 DEF 系统。这个 DEF 系统呢叫做 Diesel Fluid
，a diesel emission fluid， 其实说白了就是尿素。这个尿素能起到什么作用呢？其实呢，它是用来控制排烟的。那么现在这个汽车制造厂在设计这台车的时候，因为政府或联邦的这种环保法律，它硬是活生生的把这个男人的那个东西加装上一套保护的装置，让它不能乱来。其实呢，没有这套系统，它的排烟其实也可以做到很好啊。就是说，2010年之前的车是没有排烟的车，也没有路上在跑的车，还是有，因为还是在合法跑，只要它没有坏，都是可以合法跑的。然后2010年之后的车都被加装了这套系统，然后这套系统呢，其实诟病挺多的，就很容易坏呀、烧锅啊，要么排烟排不了啊。它其实就是一个大锅堵在排烟口那个位置，然后呢去烧锅，不停的去烧，就是它喷出这些黑色的这些污染物，然后呢它那个尿素一直喷在上面，让这些污染物减少，大概是这一个原理哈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我只能把它简单的说一下，说太复杂我也说不来。反正我表哥是自己去把这套系统修好了，据说加州某些修车的号称自己很专业，专修大夫的人都没修好，结果我表哥自己修好了啊，这个倒挺牛逼的哈啊。主要其实它也很简单，你只要能买得到配件，你就把它给换了，它就可以继续开。那么有的人就索性把这套系统给拆了，其实是不建议拆。据我所了解，就是说我的老板有2台车都拆过，他之前都是 Volvo 的。然后有一个是 Freelander， 但是拆过之后呢，就发现这台车的寿命就变得非常短，因为它的发动机无法感应到，就相当于给它打了伟哥似的，你让它死命干，那肯定会精尽人亡啊，它的寿命肯定会变低啊，就是超负荷运作了。那么因为它毕竟是捆绑在一起了，就是说发动机跟排烟系统已经捆绑在一起了，它没办法感应到排烟，所以它的发动机就死命不停的工作，就是不感觉到自己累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惨了，就很容易导致发动机的各种问题。那么2019年的卡车哈，就是2018年之后的沃尔沃，他们重新设计了排烟整套的系统。它所谓的排烟跟之前的卡车的排烟，什么要手动排烟啊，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完全不一样的。不一样在哪里？首先，它不会停下来去排烟，就是它堵了，它不会停下来排烟。真正的排烟是什么？它边走边烧边排啊，边跑边排边烧锅，这个是最好的。那么它的尿素也用的少，主要是设计已经很完善了。就是说买卡车二手的，就是2019年之后的卡车，基本上是没有遇到排烟问题的，顶多呢就是叫做 depth level sensor， 就像我这台车，我之前不是有这个问题吗？我就买了一套depth level sensor， 那我用的是康明斯发动机。康明斯发动机呢，其实用在很多大牌子的车上都有，像什么 Peterbilt 啦，像 International 啦，还有一些Volvo 它也用康明斯的发动机。其实呢，康明斯的发动机，我跑了这段时间哈，我觉得真的力气比Freelander 大。然后呢，毛病目前为止没有发现什么毛病吧。因为这个的发动机，我趴下去看油底壳已经跑，其实我这台车已经跑了大60万迈了。下去一摸油底壳还是干的，这就是说明什么？它的这个密封做得非常好啊，也不用吹的。如果不好的话，我也不要了。其实我更偏向于买一台全新的车，因为我觉得以现在的造车工艺，可以说现在市面上很多车都做得不错啊，像什么 Peterbilt 啦，
那么像 Volvo 啦、斐兰的吧也不错，我开过新款的斐兰的，也是2018、2019的，也没有什么毛病。但就是说毛病比较多的就是那些所谓的旧车，就是说装了，就毕竟这一套 DEF 系统现在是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，做到现在确实做得非常好，就是说毛病没那么多。你平时勤保养、勤观察，其实真的没有什么毛病。当然。现在的柴油车嘛，福特他们也出 SUV 的，福特没有，是雪佛兰通用公司 GMC 雪佛兰，还有一款是凯迪拉克，他们都是用 Diesel 的，就是它发动机 Dogsman。那么有没有用 DEF 呢？其实现在柴油车多多少少都有这个东西吧。谁害了？民主党害了。所谓的环保，一点都不环保。其实现在那个柴油车啊，已经做到比汽油车还要环保了，真的，比汽油车还要环保。电动车一点都不环保。电动车你要想，电池高污染，是吧？那么还有就是，它一点都不实用。发电呢，尤其在中国，发电都是用什么来发电？他用的是煤，那你这不是脱裤子放屁吗？所以说政客就如同婊子，他们呢只是会用下半身来思考问题，只是觉得下面爽了就是真的爽了，他们从来不会用脑子思考问题。所以说我很讨厌民主党，所谓的民主党呢都是一群白左，白左呢就是打着正义的旗子，干着婊子不如的事情。也不能这么说吧，大部分正常人有良知的哈，就是稍微有一点开化脑子的人都会觉得吧，有些法律确实比较操蛋，像什么厕所还要男女厕所还要多一个中性，你大爷的这个就很变态了哈。你既然这个怎么讲？基佬上厕所他就有2种选择，他可以当女的，也可以当男的。那你现在也不能说他不对，也不能说他对，那么你要不就跟他一样变态反正管你对不对，反正跟我没关系，我肯定是上男厕所了，放心了各位。我们又扯远了，我们继续扯车子。我买的这一台呢是2019年的 Volvo， 用的就是康明斯的发动机。如果它能跟 Volvo 原装的就好了，因为 Volvo 原装的是 iShift System， 它的变速箱换挡逻辑非常好，非常平顺。这是我在驾校开过的。那么除了外面呢，还真的没有碰过一台原装的沃尔沃，包括原装的沃尔沃发动机加上变速箱。其实说是沃尔沃，它是一台怎么讲，纯血的美国车而已啊。那你说操控吧，其实卡车谈什么操控？卡车没有操控。那这2天在路上跑，其实我是跑佛罗里达到 New Jersey， 轻轻松松也不累。这一周会比上一周好，这一周我有加上拼货，所以呢，价格嘛，确实会比上一周打的比较好一点。然后我也不想拼命跑，因为我觉得没必要。细水长流吧。万一嘛，我们说万一，美东虽然说没有 DOT 警察去抓你或者是怎么样你要作弊什么的，其实也是轻轻松松的事情。但是我觉得我不要去冒这个险，没必要，真的没必要。咱们聊一聊其他的话题吧。你说这几天发生了国内一件事情，是讲又是莆田莆田为什么老上榜？总是有人把我当做莆田的，其实我不是莆田的，我也很讨厌别人把我当莆田的。总是觉得好像你就是莆田人，我跟莆田没有半毛钱关系。就如同长乐人，他们认为他是长乐人，他也不会被别人一直叫说他是福州人，一样的道理。那么我是不喜欢被人家称之为莆田人什么的。其实我对莆田人也没有什么偏见。只不过小时候呢，我们家做生意被莆田人骗了，
然后呢骗了还挺多钱的。我爸那时候喜欢收藏古董，这些古董呢价值呢现在真的是讲出来都是泪啊，所以说不要讲了。如果说要说讨厌的话，我应该会比所有人更讨厌莆田人，是吧？所以说麻烦不要再把仙游人跟莆田人拼在一块，把我叫成莆田人，我很讨厌别人这么叫。我对大多数莆田朋友都很好的啦，只不过我是不太喜欢被人这么叫，因为他们都总是说什么好女不嫁莆田男，什么好男不娶福州女，那我就在想了，那既然那莆田男跟福州女凑一块吧，过日子吧，挺好的，是吧？反正都没人要，又扯远了哈，冒犯各位莆田网友了哈。我还是很喜欢你们的鞋子，虽然说穿了起来穿久了有点脚臭，但是我还是挺喜欢的，因为毕竟质量挺好的。说真的，我现在还有，还在穿，我还挺支持莆田的，因为让全世界穿得起名牌，没有任何诋毁的意思哈。毕竟莆田话跟仙游话真的很像，而且一听就知道，口音就知道是哪里人。我外公还是那个溪口的呢，是吧？也算是莆田吧，所以没有什么区别。但是你请不要误会，小时候我出生在仙游，长大后呢，我在福州念书，然后又在福州生活。在我出国之前呢，我还住在福州，大家也不要搞地域歧视啦。所以说这一点很讨厌。然后这几天呢，莆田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莆田总是出事情哈。有一些地方的人真的他妈很令人讨厌，就如同北朝鲜人很讨厌我们中国人一样。我认识一些朝鲜人之前他们其实不太喜欢中国人，因为他们总觉得原本南北两韩是可以成为一个完整的国家的，谁害的？当然不是我们害的，是那个姓毛的王八羔子害的。你看多好啊，是吧？好好的，却给俄爹舔缸，没有这样的孙子，也只有这种傻逼才能干出这种事情。还好啊，他儿子被炸飞了，成为了蛋炒饭，真是国之不幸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也死得好，不然的话有可能就变成金三胖这样子的国度了。所以各位还是要有感恩的心啊，感谢有你啊，被炸死了，也挺好的。以至于呢，很多人总是误读了这一段历史。其实呢，我在国内的时候，我就不太相信这批人的教材，这批什么人。就这批党国人写的教材，我是很反感上。我觉得哈，所有的教师队伍当中啊，最垃圾的就是属于政治老师的，这种人不能成为中国的教师，人民教师，只能叫做人民的洗脑工具。事实也是如此。他只不过是洗脑的，我从来就不喜欢他们那一套，所以说我跟他们格格不入啊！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天生的吧，骨子里透着那种反派反逆的性格，所以我喜欢去质疑对方，你也可以质疑我我也可以质疑你，这是公平的。那么说，哎呦，这段时间后有好多小伙伴开店了，恭喜你们，终于开店了。有个小姐姐之前跟我同一个上班的地方，我发现好多人啊，不止小姐姐啊，小哥哥也开店了，就要么就开店，要么在开店的路上。我其实蛮喜欢讲之前做美甲发生的那些奇葩故事，就是什么有骗子啦，有搭伙出事的啦，有跟人家跑的啦，
哎，总之很乱很乱。这个圈子吧，我自从我没有做美甲之后哈，我发现，哎，身体确实会比之前好很多。然后哎，我这一周体能就稍微会比上一周好很多。这一周我就没吃什么饭，我全部吃牛肉，全程吃牛肉 ，Costco 买的。这样子吃也不太好吧？但是很奇怪哈，因为我这次没办法，我这次出门，锅忘了带了，结果我的天呐，只能用微波炉打牛肉吃。我吃了，总算吃完了，但是今天晚上我坚决不吃了，我等下直接叫 Uber Eats， 然后一觉睡到凌晨3点多再出发，然后再开到货仓那边。差不多3个小时路程吧，2、3个小时开过去，卸了货，明天早上好好的拿一单。哎呀，我老婆不要管了，烦死！反正她不看我视频。啊，其实弗吉尼亚挺美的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弗吉尼亚。如果有机会哈，我真的不太喜欢住在纽约。住在纽约有什么好的，是吧？又小，又窄，又贵，又挣不到钱。其实我更喜欢等我有钱，不要说等我有钱了，我存够钱了我就搬，我就去德州。我觉得德州才是有发展前景的州。那么，首先，德州啊。我早年做指甲的有一个朋友，他就去德州了，他就住在那边了，住了那边他就不走了，他就住了好多年，也挣到钱了，确实生活品质都会比美东好，又不下雪，气候又温和啊，你要搞农业也可以，要搞农场也可以，是吧？你做生意也方便，税务又低，又没有公司税。最恶心的就是民主党德州啦，哎呀，美国也是奇葩哈，各个州各个税那么多，但具体在哪里开公司，其实这个无关紧要，具体在哪里住才是最重要的。不管你开公司开在哪里啊，有的人说，哎，卡车公司要挂哪里啊？卡车公司是不是要挂在免税州才好啊？没有，不是。像我这种 owner operator， 我一个月的保险$2700，一个月$2700。就这种卡车保险，1年2万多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我是新手，第1年。那么，据说有一些 owner operator， 他1年就8000块钱，那可能是2年之后吧。我不知道我明年会不会便宜一半，或者呢，我上网有搜过，哪里的保险比较便宜？德州、Missouri 啊，是 Mississippi 还是 Missouri？反正就是等一下上网再查一下，具体查一下。反正只要是南方的这些州都很便宜，啊，往北方都很贵，像加州很贵，纽约很贵，啊，下雪的地方很贵。那么往南走肯定便宜啦。有机会的话还是要去德州挂靠一下，或者找一个朋友，好把公司都移过去算了，把 DOT 号码也移过去，因为。我现在的 DOT 已经3个月了，所以说有一些单也可以接了，之前是不可以接的，接单吧，真的有时候挑的好不如挑的巧，有的刚刚好给你遇到了，你看先拉这个1000多磅的，这么大的一个卡车拉1000多磅，1/30的重量，原本是可以拉。差不多8万磅，总重量是8万磅，8万磅。我现在车上载的只有1000多磅的货，简直就是拉空气。所以说这一次的油好省，我这一趟，纽约到佛罗里达，我回来这一次我只加了700块钱，比上一周整整省了1半的油钱。这一次就基本上就是拉空气啊，就很划算。看来重量还是很重要的。重量的话，也是油耗损失的一大块啊。这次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啊。所以说，要考虑以后买车啊，
买车，我现在其实想买新车，但是真的买不到，没有货，要不然就耍点小聪明，我还是能买得到的，可惜钱不够。我开了4个月了，这4个月来，我在昨天是12号，前天啊，我整整干了4个月了，我才把这一台车的钱跟柜子的钱全部挣回来了。那么，我今天拉的这一趟飞机，才是我真正挣钱的开始。所以说我整整耗了4个月才把柜子跟车子挣回来，整正头这4个月基本上就是白干了。那么下周开始，就是包括今天，我现在挣的钱才是给自己挣钱，因为要扣除我之前买车的钱，然后我做电商的钱，这些都要扣除之后的这些盈余啊，才是真正挣钱的。那要等，如果干得好的话，顺顺利利的，如果做到明年再做4个月，做到明年2月份，才能存够一笔钱才去做事情。有时候啊，缺钱啊，是阻碍你梦想前进的一大步啊。当然了，其实开卡车也不一定说要开很久，因为很多人可能开个几年，或者觉得做的很累，因为这一行吧也属于高风险，毕竟天天路上跑，看着好像挣很多，但是这其实谁也说不定啊，因为这个很难讲。我之前在沃伦里面上班的时候啊，有这么一个故事，有一个老外，他在沃伦里面做了好多年了，然后呢开了100万迈，没有任何事故，但是呢他出了一次事故，把一个小孩撞了，导致他脑瘫，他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那一天开车突然间就刹不住就撞上去了。有时候就是这样子，你开着人就开懵了嘛。虽然说他之前100万迈开的都是很好，就是好员工嘛，那最后呢公司赔了是1000多万美金啊，那个小孩子彻底废了嘛，就植物人了嘛。他的职业生涯也基本上是结束了，就是说怎么讲，像这种交通事故啊，就是很难避免的。你开得好，别人还会来撞你，是不是？你开得好好的，别人还会来撞你，你也没办法。那像我上次开得好好的，有个傻逼突然间在前面就停下来了，眼看着就要撞上去了。如果旁边有车的话，我基本上是死定了，躲不了，肯定撞上去。那么翻车，那天载的货也比较轻，4000磅，没想到我今天载的更轻，1000多磅。有时候真的拉轻的货会比拉重的货更安全一些，因为轻的货，首先你省油，你好操控，好刹车，但是也不要太轻。我这个基本上就太轻了，有时候我连刹车都没踩，我用引擎制动，只要拉1格或者2格，就刚刚好，连刹车都不要踩了，你就提早拉，下坡的时候提早拉，它速度慢慢给你降下来。啊，有一些鬼佬开车就是好像赶着去死的那种，尤其是开油罐车的。其实我很反感这些开油罐车的人。你开这种车吧，按理来说你应该比其他人来得更慢，但是开这种车一般没有 owner operator， 几乎也看不到，因为小公司吧也没人去干这个，基本上都是给人家打工的。打工的呢就开得很爽，很率性，是吧？是这么说吧，一个个就跟你玩飙车一样，刷从旁边冲着走，啊，嫌你慢还会按你喇叭，我从来不去按人家喇叭，我要么就他开得好好的，你干嘛去按他？有病的，是吧？有一些鬼佬没办法，开卡车的素质也是参差不齐，第3、4阶的乡巴佬，包括我啊，有时候确实是这样子。有时候情绪没控制住，今天就聊到这些吧，下次有空再聊，都30分钟了。喜欢的点赞，不喜欢的取消关注，拜拜。